现在在你面前是掌管耳机续航的卡米，不改灯状态下蓝牙300小时续航，大概53毫米超大 PN 振膜单元，有线无线 Harris 小金标，华为 HWA 金标3金标认证，支持4模连接蓝牙6.0，并联合 THX 首发定制空间音频的漫步者游戏耳机新旗舰漫步者 G5 Max。有一说一，这款耳机给我留下的第一印象，除去300小时的夸张续航之外，就是它的佩戴舒适度做的确实不错。它的这个耳罩非常的大，并且海绵的质感相当柔软，同时厚度也还 OK。耳罩长104，宽86.5，内耳罩长63，宽44.5毫米。再搭配上G5 Max 独有的蜻蜓翅膀头梁、3D 转轴以及293克的重量，实际我的头围61.5厘米，算是标准的大头。漫步者 G5 Max 带给我的佩戴体验，受力非常均匀，并不会出现夹头、夹耳、夹脸颊的情况，而是一种包裹的感觉。对我来说，算是1000元以下舒适度第一梯队的耳机之一。麦克风则是可插拔的单向麦克风。Hello， 这里是漫步者G5 Max 的麦克风测试，1到5分，请给出你的评价。音质方面，我们仪器实测出漫步者G5 Max 的失真控制非常优秀，失真表现能够控制在0.1以内，频响曲线如图，参考哈曼2019，70赫兹以下的极低频部分，相较于哈曼2019有最高7 dB 的削弱波动，载具隐形的震动以及爆炸声会相对减少，防止 C4DD 这种关键音频信息被掩盖。700到1200赫兹的中低频部分有明显削弱，会相应减少游戏中枪声回响以及开门的碰撞声，游戏中的真实感也会相对减少，不过会更加突出中高频的定位强化。1.2K 到 2.5K 的中高频部分有明显增幅，能够突出脚步声以及换弹声。7K 到10K 赫兹的极高频部分增强，尤其是9K 赫兹增强了11 dB， 会更加适合类似于绝地求生、三角洲这类游戏对手的匍匐方向的判断。不过相对的，高频的增强会让耳机并不是很耐听啊。音乐方面，个人还是比较推荐用来听电子和摇滚乐的，流行乐男生听感会相对偏闷一些。说实话，这款耳机在我听起来其实是更偏向 FPS 游戏类的调音。这里给大伙简单来几段于视听感受一下。So what do you want from me? What do you want from me? Just don't give up. I am walking it out. Please don't give in. I won't let you down. It messed me up. Need a second to breathe. Just keep coming around. Hey, what do you want from me? What do you want? 这方面，网页直接搜索漫步者官网，在官网里找到下载与支持，搜索G5 Max 就能够下载漫步者的官方驱动了。这次是直接和 THX 联合做了空间音效，所以连带着驱动界面也做了优化升级，更加简约容易上手。打 FPS 需要调 EQ， 直接选择 THX 立体声。如果是玩单机或者看电影，打开 THX 空间音效，沉浸感会更好。但驱动功能的选项稍微有点少。不过漫步者他们那边和我说，驱动方面会持续优化升级。那么总的来说，漫步者
这款耳机真的是量大管饱，续航这一块就已经没得说了，同类型耳机能达到150小时就已经是续航表现非常优秀的耳机，更别提漫步者直接给你上300小时。两个内置麦加上一个可插拔单指向麦，嘈杂环境下麦克风的通话降噪表现不错，不过安静的室内场景这个表现说实话还有上升的空间。在体验这一块对我来说确实是1000元以下拉得很慢，再加上这一次联合制作的空间音效以及强的有点离谱的失真表现，这一次的漫步者确实是有点东西，配得上它的价格。那么好的，我是祭司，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请别忘了点赞、收藏加关注，拜托了，真的对我非常重要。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拜。